我们这个村里面来说，按理来说资源禀赋非常好，因为它这个周边这个山上实际上都是草场，总共草场面积有13800亩。但是以前没有搞这个合作社的时候，这草场就相当于就是大家抱着金饭碗要饭吃。后来搞了这个珠峰冈巴羊养殖合作社，400只羊，通过这么不到2年的时间增加到4000只羊，然后去年盈利超过73万元，今年这个盈利的话还会更多。我今年打老几，我打这什么的地了，用把干得多了，干得多了。再看咱们这做完了看，你啥刚拿什么多了？我做的这个呢，忙做了才是回来的，起来我把出来找么花去了，到最后做成那样的联系的了，我把休息他们说，当然了才是回来是出国来了，绝对会先去，好了。